啊，大家好，现在我们继续街霸二的解说。现在巴洛克二弗兰卡，我们来看精彩的对局。哎，弗兰卡来了一个打滚的打滚弓。我们小时候玩那个游戏都叫做打滚弓啊，非常的给力啊，回旋撞击啊，也有一种叫法叫回旋撞击。你看这一套，他选这个弗兰卡来这个打这个巴洛克也是选对了。哎，一个回旋撞击又被巴洛克给打到了。这次弗兰卡改变了战术。哎，一个冷库房的一个回旋撞击。现在巴洛克已经是血量不多，再撞一下直接挂掉。哎呀，撞击被背，再垫一下，直接将巴洛克垫死。雷霆电击，我们也有一种叫法叫它雷霆电击，那一个是回旋撞击啊。小时候我们都叫它电钻啊，铁头功，什么电啊，对吧？小时候这个在这个街霸，在这个小的游戏机上也可以玩，但是没有这个版本的人丰富啊。但是也有这个布兰卡。好，再次垫一下。哦呀，一个回旋撞击被抓，又被抓，再次被抓，直接挂掉了，太快了这个布兰卡手速。挤住这个这个巴洛克手速太快了，挤住布兰卡就是一顿狂抓，说串了啊刚才。哎，又被抓，巴洛克再次摔头下盘，发电了，发起电来了。哎呀，巴洛克，布兰卡再次垫一下，哎，再来一个垫，一脚踢死啊！这一局是赢的也是非常惊险啊，就剩一点血了。哎呀，这个巴洛克被这个打败，我们看第二局依然是巴洛克对战布兰卡，这两个人的名字好绕口啊，感觉好难讲。哎，巴洛克，哎，再抓布兰卡又被挤在角落里了，我去吸血了。布兰卡抓到他吸了一阵血啊，也特别刺激的。哎，完了，布兰卡被拿下这一次。巴洛克貌似又找到了这个，摸清了这个布兰卡的套路啊，压制的这一局是特别的疯狂。现在再走起来，再打，再跳。哦哟，被电了，被电了。哦，再投下盘，再投一下。这一次，巴洛克防御住了。现在再次打。好嘞，这次来了一个回旋撞击加电击，非常漂亮。但是又被巴洛克给抓到，再抓，再跳，再压，再抓。这个手术是反应不过来的，可以无限抓的，这次又被抓死了。